天是预产期的倒数第三天，第二天了。啊，第二天了。是第二天，这两天啊。第二天，然后这个孕妇每天都在许愿。今天我们又来到香蕉什么？哎，什么？忘记了。香蕉新乐园，这不是我的愿，是这个小朋友。哦。看小妹妹的。因为这是他独生女的最后两天，麦小妹妹独享爸爸妈妈的爱的时间，最后两天。我都上次经过这个餐厅，麦小妹妹就说：“哇，妈妈，那有一台火车哎，它有开吗？我们可以去吗？”是这样，所以今天我们就在这。奶黄包，大口一点吧。里面什么颜色？给镜头看一下。还没有吃到里面。哦，还没吃到里面，太小口了。给镜头看一下。哎，还是不够大口。再大口一点吧。什么颜色？黑的。难看。妈妈，你要不要吃奶黄包？妈。好。啊？你是三颗啊？你行哦。你这么喜欢吃奶黄包？有吃到奶黄了吗？看一下。喂，你吃几块啊？两块。为什么？你可以吃两块啊。嗯。我还没吃哎。那，你都不吃淀粉。你骑得动吗？你要载妈妈去哪里啊？还要载妈妈去加油的那里。哦。欸？现成两人。那超载了。啊，你们坐三个人。对。一、二、三。我俩看船儿。你有没有唱？快点唱！我看那彩虹里，彩虹里，我们去搭火车了。想带我唱的都跟我一起来。那你手要举高一点，我们看得到啊。好 ，Go！ 嗨！嗨！先来拍一个 MV。知道的网友就在楼下留言。Ground control to Major Tom. Ground control to Major Tom. OK， 这位妈妈待产倒数两天，还在换妈妈礼。
嗯，哇，这个很酷哎！我爸教你这怎么玩，这可以教算术，学算术哎！你看啊、哦，我考考你啊、哦，六加三等于多少？就把那个移上去，对，这边要六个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那下面要几个呢？六加三，这边要放几个？这边要放几个？三个。对，那就把它放上去啊。一、二、三，所以六加三等于多少？五。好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加。嗯，对，九怎么比？加。那六怎么比？六。九嘞？行，哇，这个好哦。Miss Center， 哎，换到你的妈妈里吗？没，最后不换。好，那走吧。好。